Hello， 天秤座、天秤座的朋友們，大家好，我是 Jane。今天這個影片呢是要給天秤座的朋友們的這個月運勢能量牌卡解讀哦。那月運勢的能量牌卡解讀呢，沒有任何時間上面的限制 ，OK？ 所以如果你不是在首播的時候看到這一則的影片，我會建議你呢以當下的月份或前後推敲1個月的時間，通通都可以。影片下方資訊欄有詳細的影片使用說明啊。然後呢，我也相信什麼時候看見就是最適合你的時間點，所以你也不用拘泥這些時間，你可以享受當下訊息要帶給你的內容就可以了，好不好 ？OK 哈，好。首先呢，第一個我感受到的訊息要給天秤座、天秤座的朋友們哈，我不知道為什麼哈，我在進入到你的能量場的時候哈，我的臉就很癢 ，OK 哈，那不知道為什麼，就是很奇怪，就是我要怎麼講呢？這個癢哈，有一點不像是說什麼我長痘痘的那種癢哈，有一點像說不知道是皮膚過敏呢，還是說你的皮膚上面可能破皮了哈，或者是怎麼樣之類的，反正是一種瘙癢的感覺哦，不是長痘痘所以很癢哈，所以我覺得有可能最近你要特別注意哈，臉是不是有過敏啦哈，或者是比如說有間接性感染啊等等之類的哈，要稍微特別注意這一塊，好吧？好，那有一些人你們可能這些東西會。我感覺到感覺完臉的能量場之後，我感覺有些人你們會發生在你的手部，比如說手部你可能有濕疹啦，或者是有汗皰疹啊等等之類，就是有一些過敏的一些狀況發生，好不好 ？OK 好，那第二個要給天秤座的朋友們的開場訊息是呢，我感覺天秤這訊息蠻特別的哈，可是最近有些天秤座的朋友們，你們可能會特別喜歡吃甘蔗哈，或者是想要喝甘蔗汁哈，有一些甘蔗汁呢它是熱的哈，可能會保護你的喉嚨，或只是讓你就是喉嚨的潤喉度好像也會比較好，聽說是這樣啊，我自己不知道哈，反正呢我就是有看到那個甘蔗的這個形狀哈，跟甘蔗汁，所以呢最近可能你剛好去逛逛夜市啦，或者是最近可能你所在的地方剛好有這種類似的東西的話呢，剛好可能你就會特別嘴饞一下 ，OK 哈。那有一些人呢，我會感覺某部分人是喜歡甘蔗，某部分的你是喜歡那種那是什麼竹筍涼盤是這樣講嗎？對不起哈，我如果講錯了，請原諒我哈。就是說有一種竹筍哈，它是燙過的，然後它就是會在擺盤，但是是涼盤哈，上面會涼盤，我這樣講是對的嗎？自己講我就覺得荒謬 ，OK 哈，然後上面就是會有一些沙拉醬 ，OK 哈，我不知道我這樣形容對不對哈，不好意思哈，我有時候會突然轉不過來要怎麼形容那個東西啦哈，反正就是你講竹筍、涼筍沙拉，類似像這樣子 ，OK 哈，好，那第三個呢，要給天秤座的朋友們的開場訊息是呢，我覺得最近我看到的，最近你們有些人可能會去養狗狗哦，或者是有朋友可能會把狗狗放到你家寄宿 ，OK 哈，那我看到的狗呢有8個。OK 哈，還有另外一種是長毛臘腸哈，那應該是臘腸 OK 哈。這兩種狗非常有可能是你最近會領養或遇到哈，可能路上然後遇到人家在遛狗，或者是剛好你朋友養這個狗，然後可能放在你那邊寄宿一下哈 OK 哈。應該是這樣，所以這兩種狗應該最近在你的生活經常出現。好，那我們就準備進入到這一次你的月運勢能量牌卡解讀了哈。首先呢，這個月份你的挑戰牌卡在這裡哈，這個是聖杯9，這3組能量牌卡分別是過去、現在、未來的能量場，在我手中你目前看不到可能會引來事件是世界牌卡。那我們就一起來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麼樣的訊息，希望透過傳訊者我來告訴天秤座的朋友們好嗎？那請給我一點時間，讓我去感受你能量場上面的呈現跟細節哦哈，請稍後哦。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e， 非常歡迎大家來到我的頻道收看我的影片。為了提供給大家更多豐富精彩的內容，在今年我成立了思維手術室社群，想要邀請你一起來靈活運用媽媽生給我們的大腦。那在社群裡，我將會帶領大家一起練習思維改寫，並且提升自我認知，讓你在面對生活當中的挑戰有更強大的底氣以及過人的應變能力。只要點擊影片下方的資訊欄，就會看到思維手術室的社群連結以及入群步驟的說明影片。那接下來就讓我們一起來看今天精彩的影片內容吧。OK， 行。天秤座的朋友們哈，我必須要告訴你哦，你這個月呢，非常有可能有人要麼是來挖角你，要不要跟你合作，要不然就是比如說想要跟你洽談一些東西哈。我必須要告訴你哈，這個合作呢，你先不要急着做決定，我現在細細來跟你說明，你就會懂了哈。首先呢，不是叫你不要答應他哈，我是叫你不要急着做決定哈。首先呢，在過去的能量場當中呢，你抽到這個是聖杯侍者，然後還有錢幣女王，還有這個月亮牌卡。我個人會感覺呢，這個能量場非常有趣的一件事情就是說呢，這個聖杯侍者哈，就代表說有一個人哈，他好像來探探口風哈，就說
最近啊，天秤座的朋友們，你有沒有想換工作啊？或者是最近天秤座的朋友們有沒有想要兼差啊，做一下那個電子商務啊？哈，就是會有人來可能敲你的門哈，或者是想要挖角你，或者是想要探一下你的口風啦哈，就對方的態度有點像是這樣 ，OK 哈。那當然，新來的朋友們，我先跟你講一下哈，這個呢是沒有任何主題限制的能量運勢牌卡解讀，所以你可以放在任何的狀況當中哈。那也有可能是有人可能蠻喜歡你啊哈，比如說他就來問你說，你有沒有男朋友啊哈，就旁敲側擊一下，好不好？那極小眾的天秤座的朋友們，你們非常有可能會遇到有一些媽媽、婆婆、阿姨、嬸嬸哈，來幫他兒子問你有沒有對象的那種哈。當然性別會倒過來啊 ，OK 哈。好，所以呢，我覺得為什麼會說呢？這個人有點像是來先試探一下哈，先來問一下的原因是因為呢，這個跟你交手相關狀況人數呢，他在你身上可以看到這個錢幣女王的姿態。為什麼呢？錢幣女王姿態意思就是說呢，你看到這是一隻母象帶着一隻小象，他們互相依偎，意思就是說呢，我如果跟你合作呢，我就可以依靠你哈。那當然他不是要吃你夠啦哈，就有點像說我們兩個合作可以互相幫助的感覺，你可以照顧我，我可以依靠你哈，或者是比如說我可以跟你分享什麼，然後你又可以支持我什麼哈。所以這個人是在你身上看到這個錢幣女王的這種感覺 ，OK 哈。那這個月亮牌卡會有一點像是說呢，他看到的是，因為他看到的是這樣子，所以這個月亮牌卡有點像是你不太了解哈，他心裡真正想的東西是什麼。OK 哈，就是這個人呢是帶着有一些情緒是你不太能夠理解的。那因為這是一個鳥人嘛 ，OK 哈，就有點像說鳥人象徵的就是半人半獸 ，OK， 所以呢我才會跟你說哈，不是說他這個人是一個壞人，就是說呢他這個人哈，他試探的啦，或打聽的啦，或嘗試問你的啦哈，有點像是沒有一個很清楚的名目。好，但是他會打着一個就是試探性的方式來問你，你最近是不是缺錢啊？想不想做兼差啊？哈，但他不告訴你兼什麼差。好，比如說賣什麼電子商務東西啊，還是你要不要來做直銷，還是要不要順便兼差賣個保險啊，或者是要不要來我們公司當一個兼差業務啊？哈，所以他不會把這些東西講給你，他會先有點像旁敲側擊一樣，所以你有點像這個鳥人一樣哈，他事情一開始不會講得很開，但他覺得只要你進來，你我都會得利 ，OK？ 但是我必須老實跟你講哈，天秤座的朋友們。我覺得他在你身上得到的利比你在他身上得到的利還要多哈，這個我就是自己人哈，就告訴你哈。所以呢，來到這個現階段的能量場呢，你注意看哦，這個人哈，他又變成這個權杖侍者，然後呢，還有這個戰車牌卡，還有這個星星哈。他發現呢，他東試探西試探哈，或問候一下哈，講一下哦，甚至你們可能有談過這件事情哦 ，OK 哈。這個人呢，他開始就會用行動哈來推動這件事情啊，比如說他之前只是跟你說的。接下來他開始把你帶到他們公司去。你看我們公司產品有什麼？我們公司經營什麼？你如果要斜槓做這個也可以 ，OK 哈？或者是不然我帶你去見見我的主管，你們聊一聊，搞不好你就可以來我們公司哈，被我們公司挖角。就是說，在現階段能量場的時候，是對方已經有行動了。OK， 對方已經有行動了，他不會只是說而已哈，他現在已經來行動了哈，所以我覺得在這兩個能量跨越之間，你們應該也有稍微攀談或聊過一些內容哈，所以呢，在這樣的過程當中呢，這個戰車牌卡，我個人會感覺哈，天秤座的朋友們，你也會覺得天天看我無所謂啊，對不對哈？就聽看看無所謂嘛，我就去見見他嘛，或者是去看看嘛，對不對？我沒有說我現在要決定嘛哈，所以這邊是一個星星牌卡，你要注意看一件事情哈，就是說。你們一個人呢，感覺是月亮，一個人感覺是星星，所以有一點像說，一個人是帶着暗藏的情緒，但另外一個人對這件事情是抱有一個，比如說期待或希望，所以我才會跟你講哈，如果你們兩個帶的東西是不同的時候哈，我這就是為什麼我跟你講，你稍微慢一點再做決定。因為你可能跟他像這個雙頭馬車共同朝向同一個地方，你覺得這是一個光明的未來，所以這邊才會有一個星星的牌卡，你會覺得說其實兼個小差不錯啊，每個月可以多賺一點被動收入啊，或者什麼之類的哈。但是呢，你的挑戰牌卡在這邊就是一個聖杯九。聖杯九象徵的意思就是說，你覺得這個來找你的相關狀況、人事物、事件、夢想或目標，甚至是關係或者是創業的機會 ，OK？ 你覺得他真的有100%滿足你未來的期待嗎？或者是這個人給你的感覺良好嗎？這些都是你要去考量的哦。還有做這件事情真的會比較滿足你的現狀嗎？哈，這幾點我覺得你要去思考一下，因為這個就是你的挑戰。因為在未來這個能量場當中呢，你抽到是聖杯5跟錢幣2，然後還有錢幣8 ，OK 哈。這個聖杯5呢，你可以注意看，它是一個大聖杯去承載4個杯子。所以呢，這就是為什麼我會請你稍微等一下，原因就是因為呢，你如果跟這個人真的聊過，也碰面過了，甚至是攀談過，甚至在聊這些東西的時候呢，你一定要捫心自問我剛剛跟你講的那3個問題 ，OK 哈。然後呢，你也要去想一下，看一下利弊得失，是不是這個人真的得到比你多，但是你不介意 ，OK？ 因為呢，來到未來這個能量場，說實在的，8+2等於錢幣10，你們兩個的確合作沒有問題。
OK 啊，合作是 OK 的，這是一個錢幣是10的一個狀態。但是呢，我覺得你們之間會有幾個狀況你要注意哈，你可以去思考你能不能接受。首先呢，這是4個錢幣4個錢幣4，化1分為2嘛，是不是這樣說？象徵就是說呢，你們都有各自想要鞏固的東西。比如說，你覺得哦，我如果今天在做這個我要抽成，我要抽8成，他跟你說不行，只能7成哈。所以你們2個人可能各自堅持點會有點不一樣。所以這個衡量來衡量去，這個無限循環的這個8哈，就會有點像說呢，如果你們合作之後哈，有一些小問題呢，總是會來來回回，一直不斷的出現。所以這個要你的個性你自己覺得你可以接受，那就沒有問題。OK 哈，那這個聖杯5這邊上面有4個聖杯，象徵你意思說 OK， 你如果接下來這個他給你的 offer 給你的機會或這個合作或這個告白的話呢，你呢可能要承擔一些有關於情緒上面的東西。所以你是一個願意承擔別人情緒上面的問題嗎？比如說你跟另外一個人在一起，多多少少你就要衡量對方的情緒嘛，是不是這樣說？對吧？所以呢，你們之間可能會有一些小爭吵、小摩擦嘛，每個情侶難免都有嘛。OK， 那這個是不是你能夠接受的？OK， 如果可以接受，沒有問題哈。你的未來目前看不到可能未來的事件是世界牌卡，就代表你會完全在未來的時候轉到另外一個新世界。如果你確定你要答應這件事情，這3個問題你也問過，這個狀況你也沒問題，那你的新世界就會開始了。因為這個真果象徵的也是錢幣1 ，OK 哈，好。所以呢，接下來呢，我們就要來用這個宇宙驗證牌卡來驗證一下哈，我剛剛所說的能量場的內容。OK， 那最後呢，我們還會有一張補充訊息，來看一下天使跟宇宙有沒有什麼額外的補充訊息要給我們天秤座的朋友們做一個參考，好不好？所以呢，我才會跟你說哈，你的這個決定不是不要做決定，或者是不要答應他，不是這樣子哈，就是你自己要衡量一下。對不起，我還是有點感冒哈，就是說你自己要去衡量一下，你能不能夠接受這些東西，好不好 ？OK 哈，好來，好，在過去能量場宇宙的驗證牌卡，你看吧，我就跟你講，一個男人帶着錢來找你。OK 哈，所以我才會跟你說，這個人你注意看到他的眼神是很魅惑的，所以我才會跟你說，這為什麼是一個鳥人？就是你覺得呢？他好像拿着一個錢幣來找你哦，哈，所以說，我跟你聊聊嘛，我們來談看看嘛，對不對？我聽說你蠻有興趣的嘛，你不是最近也在這樣打算的嘛，哈，所以我才會跟你說，這個人為什麼來找你的時候，你注意看哦，這個大象上面這邊有一個錢幣，他手中有一個錢幣，然後呢，我剛剛是不是有特別交代你哈？如果你是新來到我的頻道的朋友們，你要特別注意我的用字遣詞。為什麼我會跟你說，這個人在你身上得到的東西比較多？但我並不是說他呸你，他要占你便宜哈，就是說。不可能55啦，你懂我的意思嗎？哈，所以呢，你看他手上拿的錢幣比你這個頭上這個還大顆，但是因為他就是可能看上你的能力，看上你的實力，看上你的美貌 ，I don't know，OK 哈，所以我覺得他是知道說，我來找你哦，我有誠意，我帶一點東西給你，但你要注意看哦，這個男生哈，我必須要直白講哈，這個能量場給我有一種就是他蠻油嘴滑舌的，所以一開始的時候他是帶着聖杯的，這個錢幣是他心裡他想拿到的那個東西。OK 哈，所以呢，這就是為什麼我會跟你講，你要思考一下哈，因為我當然知道合作不可能100%、55分 ，OK， 一定會有人稍微有點吃虧，一定會有一些人稍微占一點便宜 ，OK， 但是如果兩造之間去合作這個東西是 OK 的，你也得利，我也得利，其實有些時候哈，總是會這樣來來往往，來來去去。OK 哈，所以來到這個現階段能量場的時候呢，你抽到這張牌卡就是一個在思考的女人。為什麼我要告訴你？因為這個男生來求愛了嘛，他來找你合作了嘛，他來跟你告白追求你嘛，這個時候你就要想啊。所以為什麼我一開始就跟你講說，麻煩你想清楚再去。OK 哈，想清楚再去的原因就是因為這兩個雙頭馬車這邊有個太陽，這邊有一個星星的希望，所以呢，我才會跟你講說，不要想得太樂觀，也沒有要叫你悲觀的意思哈，就是說，你該實質考量、該衡量的東西你要衡量，因為呢，在未來這個能量場，你注意看哈，來，你看 Total Romance， 就是我剛剛有跟你講，你只要通過這個挑戰，你這邊是可以的，你可以去跟他結合的，但是你要先想好，先想好這些是不是你能夠接受的，如果是，這個門就會被你打開。我剛才有講，新的世界就來了。對不對？所以我非常感謝宇宙來幫我驗證這些我要跟你講的內容之外，整個月份你的這張牌卡叫做是月光女神 ，OK 哈？你知道為什麼會是月光女神嗎？這個人帶着月亮來找你哈，月光女神你要去想哈，月光女神管什麼的？月光女神就是管月亮的嘛，所以我才會跟你說，你一定要知道她肚皮裡面哈藏什麼東西哈，她裡面到底有什麼樣小心思哈，先給她通通問出來哈。那她在簽這個合約的時候有沒有什麼奇怪的但書哈，你也要把它找出來哈。所以呢，我才會跟你講說，你不要擔心這件事情。雖然看似他好像要從跟你合作過程當中可能拿比較多東西，但你會看得清楚這個人來者何意啊？他搞什麼鬼哈？沒有辦法躲過你的法眼的 ，OK？所以我會覺得說這不是一個不好的機會，而是說呢，他們叫我重新洗哈，這不是一個不好的機會，而是說這個機會你可能要去想一下，你要還是不要 ？OK 哈，能不能接受？能不能承受？能不能承擔吶 ？OK 哈，好，來最後我們來看補充訊息 ，OK 哈，這張牌卡，對不起哈。
這張牌卡，不好意思，我還是喉嚨會有點不舒服哈。這張牌卡你可以注意看到，這是一個骷髏頭，上面站一個公雞 ，OK 哈，這個就像這隻公雞站在你的頭上。所以呢，你注意看哈，為什麼這個公雞要站在你的頭上？而且你注意看哦，這個公雞的眼神其實蠻兇狠的哈。所以這張牌卡有一點像是說呢，你必須要想一下，這個人平白無故來找你，為的是什麼？圖你什麼 ？OK， 他講那麼好的條件，有沒有什麼奇怪的地方？這個就是要請你去想盒子以外的東西。OK 哈，set out of your head， 就是說呢，你可能要去想你腦袋以外的東西之外呢，還有這邊有一個額外補充訊息哈，給這個天秤座的朋友們參考一下。如果呢，這個來找你合作的人哈，他如果不是你親身認識的朋友，比如說什麼朋友的朋友 ，OK 哈，或者是這個不是你擅長的行業，比如說你原本在科技業，然後他跟你講說，要不要來斜槓一下美業 ，OK 哈，這個部分呢是有點像是超乎你的腦袋的理解能力範圍。OK 哈，因為朋友的朋友你也跟他不是很熟嘛，你只知道他是朋友的朋友 ，OK 哈，或者是另外一個行業，你可能涉獵不是很深，這個部分就是要特別提醒你，這個東西你一定要想清楚 ，OK 哈，所以呢，這個大概是我額外要補充給天秤座的朋友們做一個參考，所以我覺得不是不好的機會，而是你要想清楚再去做，好吧？哈，祝福你哈，如果你真的選擇去做，也希望你一切順利跟成功，好吧？哈，好，那以上呢，這個就是要給這個天秤座的朋友們這一次的月運勢能量牌卡解讀，我希望以上的訊息能夠為你帶來一點幫助，也非常感謝你來收看我的影片，希望你會喜歡，那我們就下個月再見嘍，拜拜。